嗨，我陈武啦，我是小莫，欢迎来到数位宇宙。说到 HyperX， 大家第一个想到的一定是耳机，没有错，他们就是以前做机体，但不小心把耳机做成电竞界市占龙头的品牌。没有错啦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会如此奇葩呢？是的，陈武，这背后有非常大的秘辛哦，水很深哦。我不说你不知道的真相系列。是哦，我说了，你可能也还是不会知道。因为你都在乱说。那我们就开始喽。不是已经开始了吗？其实 HyperX 的前母公司呢是记忆体厂商，这种硬体呢在宣传上一向是比较难展现，因为你没有办法直接拆出来给大家用嘛。那实况上呢也很难做出效果，能做的大概就是跑分、测分数这种比较硬核的评测。后来他们开始发展能见度比较高的电竞周边，比如说键盘、滑鼠、耳机。那因为这些东西是消费者可以亲自摸到、感受到的。那 HyperX 在行销上的力道呢，可以说是铺天盖地哦，许多世界级的实况主都用过他们家的产品。当然，这不只要花大把的行销预算，也要是你对这个游戏社群有一定程度的理解，你才可以做到这件事。像是快打旋风的职业玩家，号称格斗之神的梅园大武，全球最知名的 FPS 实况主 Shrunk 呢，都跟 HyperX 有过长期的合作。当然呢，他们也跟非常多重量级的知名实况主合作过，就连知名的 NBA 球星呢 Gordon Hayward 呢，也是他们知名的代表的合作人物之一。Shrunk 有什么了不起？要是我去开实况 ，FPS 第一把交易可以说是 piece of cake。请看 VOD。哇，陈武你真强！等一下，那不是我的问题，是滑鼠烂。大家不要理他，我们来直接进入今天的重点环节。接下来跟大家开箱的是 HyperX 的 Cloud Revolver 7.1，它是延续之前系列所推出的新产品。之前推出过 Cloud Revolver， 那这次7.1呢，当然就是多了环绕音效的功能啦。刚拿到盒子的时候，只有一个印象，好重啊！打开包装的过程呢，可以发现里面保护得非常完善，配件也不算太复杂，有耳机本体、麦克风、USB dongle 跟一些说明文件，算是很基本的配置。在外形上呢，这次7.1基本延续了 Cloud Revolver的设计，它的配置呢非常的完整，头梁是金属材质，然后它的耳罩呢并没有段位或者是阻尼可以调整，而是采用戴上去会自动调整的弹性设计，只要戴上去呢就可以变成自己头的形状，称之为魔术耳罩。这个女生常在用的魔术罩。喂，警察局吗？我要报案。好啦，不开玩笑，我们继续往下说。除了它的魔术耳罩以外呢，它的耳罩转轴也是非常的特别，它是采用360度旋转的设计，不像一般是垂直加上水平的转轴。它的耳罩杯是可以360度无段旋转的，加上 full size 的耳罩设计，可以完整包覆住整个。你想说什么？耳朵。死啦！好的，那陈武刚刚说他身体不舒服，先去住院了。我们刚刚看完了耳机的结构，接下来看耳机线哦。它配了一条1米的3.5mm 4P 的耳机线，不可拆卸的，可以连接 Switch 或者是手机等随身的设备。如果连接电脑的话呢，就可以用到这一条足足有2米长的 USB dongle 线。它的一端呢是 USB 的接头，那另外一端呢就可以来连接3.5mm 的耳机孔，以及呢它这边呢还有操控的面板。跟上一版不同的是，这次增加了数位的 DAC 带 dongle 线上面哦，可以直接跟电脑联动控制耳机以及麦克风的音量，也可以切换7.1声道音场的功能哦。对于游戏以及音乐的体验呢，都有大幅的提升。另外呢，它的麦克风是可以拆卸的，也有非常方便的麦克风静音功能。这边简单测试一下它的收音功能给大家听。陈武是个耳男。陈武真的是个耳男，这样清不清楚呢？最后是音质的部分 ，HyperX 在声音的表现上面呢，一直都有自己的风格，他们不会因为产品的世代或是型号的不同呢，就让声音完全翻盘，算是对调音掌握度比较有把握的电竞品牌。它的声音呢比较偏中高频的解析风格，中高频呢轻快明亮，非常适合 FPS 类型游戏的枪声脚步细节。低频的话呢，算是中等的亮感，不多不少，不用担心它会轰轰闹闹的盖掉声音的细节，因为 HyperX 一直以来呢，对声音的处理呢都算相对合理的。一方面呢，很适合游戏的需求；一方面呢，也还算均衡，音乐也 OK。那么这一次加的 USB dongle 呢，可以让玩家进一步的略过比较阳春的电脑音效卡，听到更多的音乐以及游戏的细节。而7.1环绕在玩一些非竞技类的史诗游戏呢，可以带来更多的沉浸感。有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尝试看看。陈武好像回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他的病况。嗨，我回来了。我刚被一只女
巨神兵攻击。先别管那些，我们直接进结论。HyperX Cloud Resolver 7.1基本延续了先前系列的好体质与口碑加上新增的 DAC 功能以及他们对声音调教方向的把握呢，就是它非常值得推荐的理由啦。当然，我个人最推荐还是它360度的魔术耳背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到这边啦，喜欢这部影片记得按赞分享。